突然就好像人醒了或咳嗽2声，这才醒来，这个就要很高的警觉，有可能其实你不是一般的打呼，而是呼吸中止症。打呼代表睡得很好嘛，这是很多人都会跟我说，其实我好像打呼，我今天应该睡得很沉嘛，千万要小心。其实尤其一个症状是用打呼来表现的，就是呼吸中止症。如果你有呼吸中止症的人，他其实是会让你整个晚上几乎都是属于非常前面的状况，因为当你这个呼吸断掉的时候，有时候你人就会被惊醒，换言之，你好像晚上持续在做噩梦，持续在给你一个突然的呼叫，这个是一个很不好的警讯。那要怎么分辨呢？假设今天的打呼是打呼到一半，突然就完全停住，突然就好像人醒了或咳嗽2声，这才醒来，这个就要很高的警觉，有可能其实你不是一般的打呼，而是呼吸中止症。这种通常是要去看睡眠科或是耳鼻喉科做治疗，才是比较完整的选择。高效睡眠打败熊猫眼，更多知识在健康2.0天天好眠单元哦。